中文童话。帽子商人和猴子。从前，在一个小镇上，住着卖帽子的人托尼。他会用不同的布料制作不同的帽子，然后在邻近的村庄叫卖。卖帽子是托尼唯一的收入来源。他勤奋工作，从不抱怨自己挣得太少。在满足自己的基本需求之后，他就会买一些布料来做帽子，第二天去卖掉。托尼每天都会去挣钱，这是他坚持工作的原因。尽管困难重重，收入微薄，但托尼仍然是一个快乐的帽子商人，这是因为他所热爱的事情。他总是能想出很棒的点子来制作神奇的帽子。他很有创造力，为每一顶帽子都付出全部努力。在离托尼的小镇稍微远一点的地方，有一片小森林。这是一个美丽的小森林，有许多鲜花和新鲜的水果。森林就在两个村庄的正中央，人们常常得穿过森林才能到另一边去。虽然这是一个美丽的森林，但有一件事一直困扰着大家，就是在那棵又大又粗的树上的猴子们。他们会骚扰每一个过路的人，去偷人们穿越森林时所带的东西。村民们想尽一切办法对付猴子，但最后所有人都放弃了。那毕竟是一片森林，不可能把动物带出森林，这是他们的家。猴子是一群淘气的家伙，他们会偷行人所带的东西，还经常模仿路人嘲笑他们。那是我的雨伞，快点还给我。人们想尽一切办法，但最终还是放弃了，他们感到无能为力。几天后，托尼去村里卖帽子。他戴着各种各样的帽子，有的有明亮的颜色，有的带圆点条纹，只有人们想不到，没有托尼做不到的。帽子，帽子，帽子，要多少就有多少，帽子越多越好。红色、灰色和蓝色，崭新的帽子好独特。帽子，帽子，帽子。听到托尼的声音，村民们从房子里走出来。村民们以前从未见过这么漂亮的帽子。哦，这些帽子真漂亮。哦，它们可真柔软，它们太漂亮了。妈妈，我能买一个吗？它们好柔软，我忍不住想碰它们。这一点儿也不假，托尼的许多帽子是丝绸做的，丝绸帽子并不常见。这些帽子又漂亮又柔软，谁也无法抵挡它们的诱惑。很多村民从托尼那里买了许多帽子，他们想送给他水和食物，但他拒绝了。哦，非常感谢，但我必须继续赶路，我还得去邻近的村庄。哦，你要穿过那片森林去邻近的村庄吗？我想是的。啊，好吧，当你穿越森林的时候，要把篮子紧紧地锁好，记住了。那里有一群顽皮的猴子，他们会偷你带的任何东西。哦，是吗？我会记住的，谢谢您的提醒。托尼把卖帽子赚来的钱都收好，然后就出发了。他决定在穿越森林到另一边去之前，先去游览一下那个村庄。他四处走走，欣赏美景。哦，我饿了，我真应该收下村民给我的食物。我现在没有时间坐下来吃东西了，我得去别的村子卖这些帽子。没关系，我可以买些吃的，然后在森林里吃。托尼很清楚，如果他想赚足够的钱，他必须卖掉所有的帽子。他
四处寻找食物，终于找到了一个卖美味面包的摊位。他买了两个放在篮子里。托尼一路走着，穿过村庄来到了森林。当他到达的时候，他已经把猴子和老人的话忘得一干二净了。他在森林中穿行，欣赏着美丽的花朵和新鲜的水果。他摘了一些水果，用布把它们包起来。在远处，他看见了那棵又大又粗的树。哇哦，我觉得那是一个合适坐着吃饭的地方。于是托尼走到树边，坐在树下，打开篮子，拿出了小圆面包。他吃了面包和水果，决定休息一会儿，再去另一个村庄。托尼又累又困，忘了锁住他的篮子。几个小时过去了，托尼还在熟睡。这时他听到了一些声音。啊？那是什么声音？不管是谁，快闭嘴！但是吵闹的声音还在继续。最后，托尼睁开眼睛，环顾四周，但没有看到人。然后他朝篮子里看了看，托尼很吃惊。不，我的帽子呢？篮子里只剩下一顶帽子了。托尼惊慌失措，哭了起来。有人偷了我所有的帽子，我该怎么办？然后他发现噪音并没有停止。当他抬起头来一看，哦不，是猴子，他们偷了我的帽子。所有的猴子都坐在一根树枝上，戴着托尼的帽子嘲笑他。啊，我忘了那个老人说过的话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这些帽子是我唯一的收入来源，如果我不把这些帽子拿回来，我明天就没有钱买新布料了。我吃什么？我怎么挣钱？你们这些猴子，喂喂喂，现在把帽子给我。喂喂喂喂喂喂，快点，喂喂，下来，马上。喂喂喂喂，就在猴子们用力地在树枝上跺脚时，一些果子掉了下来，这引起了托尼的思考。等等，他们在模仿我，哈哈，他们是猴子，他们当然是在模仿我。看着我沮丧，他们很开心。为什么不将计就计呢？托尼假装摔倒在地，表现得很沮丧，已经放弃了。他开始哭，不停地看着猴子们，慢慢地抬起头来。哦不，我现在该怎么办？我只有这最后一顶帽子了。我想我得高兴点才行。托尼把帽子戴在头上，站了起来，然后他愤怒地抬起头来。你们这些猴子，总有一天我会教训你的。说完，他把帽子摘了下来，飞快地一甩，用力地把帽子扔在了地上。所有的猴子都模仿托尼的动作，也把帽子都扔到地上。托尼一刻也不敢耽搁，把所有的帽子都捡了起来，塞进篮子里锁上了。哈哈，哦，你们这些愚蠢的猴子。哈哈，好吧，现在再见了。托尼明白，当事情不像你希望的那样发展时，一定要保持冷静。如果他没有在沮丧中注意到猴子们的弱点，他就不会把帽子都拿回来了。托尼高兴地吹着口哨走出了森林，在另一个村庄卖掉了帽子，赚了钱就回家了。